Hey, welcome to Tess, the improvising speaker. 今天跟大家聊一聊如何幸福。幸福这个概念呢，很大，很主观，很无解，但是呢，又很重要。你说它最重要都不为过。但是如果我们因为这个问题很大就放弃思考的话呢，任由我们的本能、我们的私欲、我们的潜意识来控制我们的思想，那么就会像草坪不去修剪就会长杂草，或者说肌肉不去锻炼就会萎缩一样。幸福是一种能力，如果不去锻炼的话就会退化。所以在这里想跟大家探讨这个话题。那么正因为它没有统一的答案呢，这里我会借鉴一些比较有影响力的人物他们的观点以及体系，加上我个人的思考来形成我以下想要讲的一些东西。强调一点是，它既不是我对名人观点的总结，也不是我的个人原创，这就是两者的结合。今天的内容呢，是受到 Tony Robbins 的启发。Tony Robbins 这个人，如果大家不知道，一定要去 Google 百度一下。简单介绍一下，他就是小时候很穷，吃不上饭，父母都有很大的问题。长大了之后成为了亿万富翁，然后是美国总统的人生导师，戴安娜王妃的人生导师，各种知名球队的人生导师，还有很多企业 CEO 的人生导师，就非常厉害。 OK， 那么现在我们先来介绍一下我的思维导图。最上面呢是现实，与之相对应的就是期望。当我的现实和希望相 match 相符合的时候，我就非常开心。我的期望很多时候是一种潜意识层面的对自己的人设，就是我是谁，它很有可能来源于很小的时候，甚至没有记忆的时候发生的事情。如果喜欢看老高频道的同学们也听说过集体潜意识， basically 它就是一个可能潜意识层面然后无法解释的这么一个我对自己的定位，就形成了我对自己的人设，然后这个期望以及潜意识层面的人设就会形成你给自己的标准，这个标准久而久之就形成了一个你每天做什么的习惯，习惯就决定了你的现实，这就是一个主要的框架。拿身材来做一个比方吧。就比如说有的人给自己就是身材这个方面的人设，就是我就是要成为纸片人，或者我就是一个纸片人，那么给自己的标准就是我可能长胖一点点就非常不开心了。那习惯呢，那肯定就是运动啊，包括饮食啊，都相对要严格很多，然后久而久之你的习惯就决定了你运动饮食的习惯就决定了你的身材，是真的。那有的人的人设，尤其美国这边，就说我就是一个大块头，我从来都没有期望我是一个瘦子，我就是一个大块头，这就是我呀，没有什么不对的。那就对自己的标准那也是啊，我长两斤啊，掉两斤也没有什么大不了的。那相对你的饮食运动习惯也会松懈很多，然后它就 match 了你的现实，它就决定了你的现实，这就是一个我这个框架的例子。那么下面来讲，换一个方法。那么如果感觉不幸福怎么办？如果感觉不幸福了，那肯定是你的现实和你的期望中间产生了差距。那么解决办法就要么改变现实，要么改变期望。那我们先从改变现实说起。改变现实，什么决定现实呢？是习惯决定了现实。这里我想插一句，就是不是自律，是习惯决定现实。自律和习惯有什么区别呢？自律是说自我控制，自我控制是需要消耗意志力的，而习惯是指我自然而然的就去做了这件事情，是不需要消耗意志力的。意志力大家都知道，科学研究表明，第一，意志力是一个固定的值，每天有一个固定的值，或者假如说每个月吧，有一个固定的值，你用完了就没有了。就像游戏里面那个条一样，你用到最后的时候，晚上的时候就很难控制住自己。现实大家都有相关的经历和体验。然后第二呢，就是意志力它和血糖是挂钩的。所以用意志力减肥这件事情就是自相矛盾的。
因为减肥需要处于一个低血糖的水平，而抑制它是需要血糖来维持的，所以整个两件事情就是非常的自相矛盾。当你用自律减肥的时候，有的时候发生什么不好的事情，突然崩溃了，停止了，你的自律就会反弹得很快。所以不是自律改变了我们，是习惯改变了我们，是习惯了决定了你的现实。OK， 那么我们如何通过改变习惯来改变现实呢？或者说我们如何改变习惯呢？这里跟大家分享两个好的思维习惯，也是 Tony 特别喜欢在演讲的时候举的例子。第一个习惯我先铺垫一下，就是说我们平时思考的时候实际上是一个什么样的过程呢？实际上我觉得就是一个自问自答的过程，就是我们平时自己思考的时候，实际上就是给自己抛出了一个问题，然后又自己回答了这个问题。那么你抛出的问题就是你思考的关键，就是你思考质量的关键。有的人比如说抛出的问题是为什么受伤的总是我，或者说我为什么总是失败，这种问题就特别丧，你让人怎么回答？你自己回答的时候，你调动的都是自己受伤的回忆，然后失败的回忆，然后你都不会去调动你成功的回忆，你开心的回忆。所以你问的这个特别丧的问题就导致了你的思考或者说你的思维进入了一个比较负面的状态。所以我们应该问什么问题呢？这个问题非常关键，然后他给了一个模型，就是这个 OPA。 O 是 outcome， 就是你想要什么结果， what do you want， 就是 what， 然后 P 就是 purpose， 就是Why do you want it？ 就是你为什么想要这个东西？这个东西，有什么意义对你来说？然后 A 就是 action， 就是 how。然后举一个 Tony 自己的例子，他想要什么呢？他想要这世界上所有人都不挨饿，为什么呢？因为他小时候挨饿过，他想要把这种痛苦从这个世界上抹除。然后 how 呢？他如何去做呢？你想他当时连自己都吃不饱，他怎么让全世界的人都吃饱？所以是非常难的。这就涉及了下第二个思维模型，我先简单说一下，就是 fear。 当你害怕一件事情的时候，你就 must do it now， 就是当你害怕的时候，你就现在马上立刻做掉它。为什么呢？就是当我们害怕失败的时候，实际上你是想要成功的，因为你想要成功，你才会害怕失败。如果你不去做掉它，你就会一直想的这件事。就比如说打针吧，就也不是说打针不是说你想要成功，但是你必须要完成这件事情。但是你排队的时候就会非常非常的紧张，排队的时间越长就越紧张越害怕。然后比如说第二天我要去拔牙，那就是你想这个事情想的越多，你就会越害怕越紧张。坐过山车也是一样，就是一个特别害怕特别刺激的过山车，你排队时间越长会觉得越害怕。那就相比较而言呢，就比如说我带我儿子去打针的时候，他都不知道要打针，就医生在那逗他踹他一针扎下去，就没来得及哭就打完了，就很简单。再举个例子，就比如说我现在在录视频对着相机说话，实际上我正是因为我特别害怕口头表达这件事情，我的口头表达能力非常不好，所以我才要去做这件事情，我才要 face my fear， 就是去面对我的恐惧，然后去马上立刻做掉它，开开相机就开始录，就是这样。对，那有的人就再举个例子吧，就是说也是拿减肥来说，就是说比如说有的人说我今天一定要去跑步，那你坐在那里你想我今天一定要去跑步，你想的时间越久就觉得这个惰性越大，越抬不起这个屁股来去跑步。那实际上你一旦想到我今天要去跑步这件事情，就立刻马上穿上鞋子出去就跑5分钟10分钟，然后就回来，这就会让你觉得非常充实，非常有成就感。或者说我就马上去站到瑜伽垫上，打开一个视频就开始做，然后久而久之的，你今天可能
需要一点意志力的，让你穿上这个鞋子去跑步，你明天再穿上鞋子去跑步，后天再来一遍，就形成了你的习惯。所以我觉得这两条都非常适用。但有的人就会说，你这种人生难道不很累吗？就是你一旦害怕什么，就马上立刻去做你害怕的事情。就是说心里话，我觉得没有，因为你马上做的时候，你都没有害怕的这个过程在里面。但是除了改变现实，当你不幸福的时候，你还可以改变期望。就是说你实在是不想要改变现实，或者现实没有办法改变的时候，就去改变期望。然后这里举个例子，就是Tony 他演讲的时候举了的例子，就是一个女的，她没有说名字，很有钱，很有名，外表非常符合大众审美，然后又有很多的朋友，但是呢非常抑郁，就像很多明星名人，我们觉得他们很光鲜，但是自杀，然后吸毒那样。然后 Tony 就去跟这个女名人聊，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就发现她其实潜意识里面的期望是说，她从小就觉得自己长大会有三个亲生的孩子，但是她现在已经50-60岁了，显然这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这个现实和她的期望就永远不可能相符合，所以就会抑郁。那么他为什么想要三个亲生的孩子呢？实际上他觉得如果不是自己亲生的话，就不会有 unconditional love， 就不会有无条件的爱，所以他实际上真正渴望的是无条件的爱。那么这个改变他的期望，要么让他相信即使你收养一个不是你亲生的也会有无条件的爱，要么就是终极的，实际上就是 Tony 的名言，就是 no expectation， 就是不去期望，抛去所有的期望，心怀感激，就是幸福的最最最最终极的办法。你没有任何的期望，我所有我现在拥有的每分每一秒都值得我去感激，这就是终极的幸福吧。你这样的话，你的所有的现实都感觉是 bonus。我每分每一秒，我拥有这一分钟，我就是对于我的一种奖励了。我都没有对现实有任何的期望，就很幸福。OK， 这就是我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的一个关于如何幸福的思维模型。我觉得这个模型可以套用到生活方方面面的事情当中去。然后也希望给大家的两个好的思维习惯能对大家的生活有所帮助。就到这里吧，谢谢大家，我们下期再见。我一开始想讲这个潜意识人设这件事情，想举一个自身的例子，后来觉得太长了，就把它放在视频的最后了。就是说就我自己的一个人设呢，就在身材这个方面，我一直对自己的人设就是那种二次元的纸片人。我知道这是也是一个不是特别好的，也不是特别现实的这么一个期望，但是我就分析我是怎么得来的这么一个潜意识里面的人设，然后就突然想起来，是我中学的时候有一个记忆特别特别深刻的一件事情，就是那个画面现在我闭上眼睛能想起来，就是体育课的时候在操场上，就女生互相闹来闹去的时候，然后有同学就调侃说，就我这个身材比例就是从 clam 就是骨头社那里面出来的一样。我是特别特别喜欢 clam 和骨头社的，就是制作动漫的那些制作公司了，对，然后我当时也是，即使到现在也是，就是非常二次元，所以我当时听的是非常开心。实际上，就是说这些话的那些人，他们并没有是一个赞扬的语气，甚至他可能是调侃，因为当时中学的时候，没有人有那种特别瘦的审美倾向，不像现在一样。然后当时中学的时候，没有人知道腿长是好看的，就没有人想这件事儿。相反的话，大家会就非常在意就飞机场这件事情，所以我觉得当时贬义可能还更多一点，因为一直以来另外一个我
受调侃的地方就是我就是这个飞机场不能再评了，所以但是这件事情就非常深深的印在我脑海里面，因为我就是特别喜欢克莱姆和骨头社，我觉得这就对我来说就在那一瞬间就形成了我的人设。对，然后直到现在为止，我感觉我都是在，也不能说是拼命吧，但是是在维护这个人设，然后形成了我的标准以及我的习惯。然后但是形成习惯之后它真的是很简单的一件事情，比如说就是我每天的运动量就是到点了我就不运动我就会难受，我每天早上如果不做个什么瑜伽，不做个什么肌肉锻炼就会很难受这种感觉。然后还有就是吃饭，就是那些特别高糖高油的东西我觉得就很难以下咽，相反就是吃蔬菜什么的就是一个习惯而且非常爱吃的东西。对，总而言之这就是我个人的一个例子了，然后放到最后，如果有同学有幸看到的话，那就感谢跟你交流，行，拜拜。